今天来了一台车况巨烂的大众高尔夫6代，火花塞孔里面被机油灌满了，底盘跟散了架似的，车主实在受不了了。后桥的这个刀臂、胶套跟底座已经分裂了，全部裂开，难怪开起来跟老妇女一松旷。后平衡杆胶套老化了，左右窜动量都有了，这一条黑的磨出来的影子。趁今天把这些问题都解决掉。后减震器的胶套全部风化掉没了都，整个底座都掉下来了个套套。啊，就那个套的那个减震器，对对，它都掉下来了。这个下摆臂的胶套松了，往这边靠了，这边的缝只有这么一点点，而这边呢有这么大，左右都不匀称，那岂不是长短脚吗？这个小的这个摆臂这个胶套松了，元宝梁胶套全部开裂了，这摆臂胶套也是松的，前面下摆臂胶套。然后它后面这个铝座它是自己外面换过的，还好的。横拉杆球头这些皮都老化了，容易进水啊，进水这个球头基本就废了。油底和下方都是机油漏油了，开始。看来今天又有事情干了，搞不好又得加班了。哎，没办法，工作量太大了。能够不要激动。从放出来的机油来看，估计里面也是比较脏的，毕竟没有几个人像我这么爱车的。都是锁，这水透明了，这不是防冻液了。如果你只加水不加防冻液，那水道里面就会被水垢堵塞。水泵轮拆下来，这个地方就看到漏水了。箱铝圈的业务不包含水泵，这个得加钱。水垢，这个小水管3通这里已经开始漏水了，开始往外渗了。严格来说，这个是叫4通，漏水也是这款发动机的通病。涡轮边上的固定板的螺丝拆不出来了，滑了，越拆越紧了。如果螺丝断里面就完蛋了，到时候要用钻头打掉很麻烦。火花塞座孔里面抽出来都是油，对，漏油，灌满了都。这种情况在大众乙 A111发动机上很普遍。这个里面都是油了，基本上都满了，都灌满了。高压油泵拆出来，里面都是油泥。机油用得太差，或者长期不换机油，会形成油泥，顶筒被油泥卡住了。这个顶筒卡在里面，拿都拿不出来，我勾出来了。取前油封漏油，这个边盖拆了正好换掉，趁这次。此时不换，更待何时？里面还是很黑的。全国大部分车主的心态都是，又想马儿跑，又想马儿不吃草。平时机油用的很一般，但是希望车况1级棒，你说这怎么可能呢？检查这几个顶筒，泄压的就换掉。液压顶筒是额外的项目，是另外收费的，坏几个换几个。如果没坏，那当然不会额外产生费用。这几个拆掉的顶筒都是泄压坏掉的地方，都给它换新的。这个高压油泵顶筒啊，它里面的滚针你看到没，都少了缺了，它都磨掉了，咔啦咔啦响，很干涩。火花塞座孔漏油的原因啊，就是这4个皮圈，公里数大、年份久的，这个皮圈就老化了，梆硬，然后就一直往那个座孔里面漏油。哎，拆掉油底壳发现，里面油泥不少呀。滤网里面有少量的杂质在这个，比之前那辆菠萝强，那台车油泥更多。刹车系统是保命的，
必须要检查。这个刹车油的含水量已经超过了4%了，该换了。当然了，那个什么非玩车的说终身不用换，更换气门油封，气门油封采用220的，趁现在换最划算。新旧油封对比，这个旧的油封开口就很大了。这款车不容易烧机油，但是也不是绝对的。如果烧机油了，主要问题在气门油封，所以现在换掉气门油封是很明智的选择。气门油封换完了，然后准备镶铝圈。镶铝圈之前，这个槽里面一定要清洗干净，不洗干净，保证继续漏油。先把铝圈轻轻的敲入座。你放心大胆敲，绝对不会敲坏的。之前有车友畏手畏脚不敢敲，没必要的。再用专用套筒镶到位，直接敲到底，绝对没毛病。这样4个铝圈都镶好了，留下一个小浅槽，打胶。耐高温胶水可比皮圈耐用的多。顶筒损坏7个，把坏的先换掉。胶水是个好东西，现在的发动机垫子越来越少，胶水越来越多，打出完美的胶线啊！这手抹了还完美胶线，完美。这他妈叫完美的胶线？你在逗我吧，坤哥？抹出完美的胶线啊！今天是胡师傅打胶。胡师傅告别单身之后，手就没那么稳了。胡嫂的功劳，技术一般。哎，只要不漏就行了，其他的我也不奢求了，哈哈哈。把盖子盖回去，按15牛米的力矩拧紧螺栓即可。4个座孔里面均匀的胶挤出来，非常完美。这胶水扯不扯掉都无所谓，不会掉进去的。伊纳的正时套件、导轨链条、张紧器、17大众边盖垫，垫子包含在费用内，正时则另算。按标准扭矩拧紧，凸轮轴链轮螺丝，划线过的非常标准。新的张紧器、链条挡板。当然了，如果链条没毛病，我们不会给你换的。这个边盖垫的油那个皮圈也要换新的，这时间久了老化也会引起漏油，从那个螺丝孔里面冒出来。这些都是包含在镶铝圈业务内的，不会额外加钱，加钱的都是意外收获内容。安装曲轴前油封，前油封用导向工具导入，锤子敲平即可。估计又有部分不明就里的车友要说，我们修车动作粗暴，用锤子砸，难道不用锤子用拳头砸吗？采用5W-40隔联机油，加入机油啊，一边抽一边加。我们家的机油不是最顶流的机油，但绝对是合格的机来油。下摆臂球头胶套破，球头漏水了，很容易进水，进水就坏了。另外一边也一样。那就不废话了，直接开始整底盘。如果单独搞发动机，肯定能按时下班，但是今天肯定要加班了，回家都不知道怎么跟老婆解释。准备底盘换胶套，检查一下减震器，不好也一起换。这元宝梁洗出10几斤泥巴，估计减重后油耗都能掉半个。放在这自己都会回落的。它往下掉了，它不是往上升的，这减震器。有人说减震器能修，你们会去修吗？掉下去以后也不会回弹，没用了，换掉。减震器用萨克斯的减震器，顶胶也给它换掉了，新的顶胶平面轴承。完美安装元宝梁胶套，这新的旧的这底盘松散，这些胶套是元凶。前桥换了这个下摆臂球头2个，
胶套换了新的，右边下海壁胶套，准备上了，减震。前桥准备完毕了，然后准备搞后桥，我们后桥已经下来了，你该换的都换掉。这里要声明，有些东西是不能换衬套的。后减不会回弹，换个新的萨克斯的。这种家用车减震器这么便宜，你修什么修？换不省事吗？后桥的这些支臂用的是上海纳铁辐的。这种刀臂的衬套如果去换，那就是画蛇添足。后桥准备完毕，支臂、摆臂都换了。这边减震新的。后稳定杆可以单独换衬套，但是前稳定杆的不能单独换，强行换了寿命不长。刹车油啊，放出来还是挺黑的。天也黑了，儿子，完美交车。全套整备下来，用了整整2天时间。有需要整备的车友，自己安排好时间。